今天为大家分享苹果手机如何屏蔽系统更新提示。首先我们需要获取这个插件，这个网上也有，大家也可以自己去找一下。而插件我们则需要用 Safari 浏览器打开，进入后点击允许，下载后我们打开手机的设置。如果你的手机这里有以下载描述文件，又或者 iPhone 的更多功能，那么我们直接点击进入，进入后我们打开以下载的描述文件。但如果你的手机没有这个提示，那么我们则需要进入通用，然后在下面找到设备管理，打开刚才下载的描述文件后点击安装，随后我们跟着提示操作即可。安装完成后，以后我们的手机就不会有系统更新提示了，因为它会显示手机为最新系统。但如果后期大家想要恢复，那么我们只要进入手机的设置、通用、设备管理，进入这个描述文件后选择移除。这个描述文件还有一年到期，也就是2024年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去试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